走遍，能否永远如丝眷恋？爱未搁浅，浩瀚青天，偏爱逐月，君知否？前去的人一个个都自以为是，说什么上仙，说什么三姐，嘴上说的漂亮，还不是与我一样放不下羽毛爱人，真是个笑话。有仪馆，西影山，西影山稳固了，难道洛哥他？没错，他做到了。洛哥，你等着，我们还会再见面的。敖音再也不会为祸人间了。六少，洛哥来了。六少，是他也不认得我了。六少，六少，洛哥，姚军，谢了。上仙如果真的想谢我，不如收过我弟弟。想要我宽恕他，是否先请他把我妹妹送回来？用的东西，竟然这
住洛哥一击。洛哥回归上仙，昂音他不过是个妖，现在你有何办法斗得过他？住口！洛哥也好，洛离也好，不过和我一样。你想做什么？你还有件宝物，千年前从阴阳迷窟里带出来。哥哥，阿福，看这天象，我哥哥一定是渡劫成功。也不枉你天天为他放纸船，替他祈福。也谢谢你，这些天一直陪着我，安慰我，还带我去了好多好玩的地方。仙洛哥，都是我。真的吗？上仙洛哥，你的法力真的恢复了？在凡间这数日，我任性的想要放弃所有责任，要你为我承担这一切，是我让你为难了。你真的全都记起来了？就算渡劫千次万次，我都不该忘了你。你全记起来，那噬魂咒还会发作吗？因爱而生的噬魂咒和隐之忘情的凤凰泪竟然相可相冲，在我的体内对抗，直至他们两个彻底消失了。真的？可是万一……你不用担心。可若不能……不必说了，我知道你在担心什么，也知道你已经要准备离开西隐山。凡事皆有利弊，若我处处涉险，这上仙做来有何用？不知长惹风起雨浓，这个你收好，不许再乱丢。就像这噬魂咒和凤凰泪一样，世间万物相生相克，总有解法。我要对抗的是整个三界的恶，我想要一个让我坚持的理由，我想给你一个未来，来满足你，许你一个愿。洛哥上仙，我可以听你吗？孤灯来年春风，若几番红尘，换来世重逢。因悲苦长恨颠倒了是非梦。你说
我想亲就亲了。待灰烬之中冉冉星火生，萧瑟尽，有钱海棠映红。旁人的祈愿灯是向仙居祈愿，如今上仙就在你身边，你这是向谁祈愿呢？以前上仙常说我是众生之一，众生祈愿我也祈愿，上仙就当听众生祈愿一般都听着吧。那情之缠，追梦了无痕，因贪念痴生，相识与迷尘，少年有情，苦等来年春风。先人在上，有我儿能事事顺遂。春，上仙慈悲，保佑我与郎君白头偕老。春，求上仙开眼，让我娘亲顾及能得痊愈。春，上仙，我想看遍人间山河。准了。上仙，要不要听听我许的什么愿望啊？愿朝朝暮暮皆如今日，愿一世相守永不分离。准了。朝朝暮暮皆如今日，一世相守永不相弃。本上仙准了。上仙一诺永不反悔。上仙一诺永不反悔。如今我之所求已在我怀中，余生只愿护住这三界清平，保住这众生安宁。今日洛歌闻众生悲喜，得解大道深意，在此祈愿，从此洛歌愿乐以天下，忧以天下，苦世间苦，越世间越，直至天下大同，再不闻悲伤。一夜之间穿越宿命，大分回忆换你流出悲鸣，举杯轮回红尘与朝夕，永无悔一生的谢吗？忽现万点繁星，是何征兆？如果我猜得没错，洛歌已明心见性，了悟天地，除亏神之门槛。那洛歌是不是快要晋升上神了？恭迎上仙，渡劫归来。本尊一时不慎坠仙，令各位费心了。上仙能够安然归来就好，现在三界的安危已经解除，唯一让人担心的就是这四季碑了。仙翁请放心，我回去准备一下，继续加固法阵，稳固四季碑。哦，那就好。怎么不见商玉荣？哎呀，我不去，师姐，你又不是不知道我干了什么事，洛哥他会剥了我的皮的。他敢，
他要是敢剥了你的皮，我就敢掀了他重华宫，顶多也就剥了你这身招摇衣裳。那不行，那和剥了我皮有什么区别？柳梢这不是没事吗？到时候去求个情。我不敢，你就去告诉洛哥，我闭关了。等我闭关成功，一定练成东华风海。答应见朕。你真的要去瑶琴？四季杯的事情干系太大，你总要先顾着这边。但是洛宁不接回来，你能安心吗？我确实不放心。那个时候我没有记忆，不然我是不会让洛宁跟着阿福君走的。阿福君这人太危险。可阿福君也是赫娜的弟弟，我去找赫娜不会有任何危险的。阿福，你怎么了？你哥已经回到仙居了，你是不是也快回去了？你说过要去我长大的地方看看。好，要不明天我们就去。然后呢？然后再撇下我回到仙居吗？阿福，怎么连你都嫌弃我是个济水而生离水而亡的怪物吗？你不是怪物，虽然你不是世人眼中的好人，但你也绝对不是怪物。这就是瑶雀啊？你们的房间都没有墙吗？这就是我房间。你的房间原来就只有巴掌大呀。我不喜欢别人管我，平时也是喜欢自己一个人待着。怎么，你不喜欢吗？你不喜欢，我明天就换间大的。那倒不用了，我也不喜欢太大的房间，一个人待久了总会觉得有些孤单的。你以后再也不会孤单了，我会一直陪着你。你看这个琉璃盏要是用来盛我的花露的话一定很好看。你看有一对呢，明天你一个我一个，我陪你一起采花露好不好？阿福，妖君，洛宁仙子，柳梢在外面等你。柳梢来了，柳梢！哎，洛宁，柳梢，洛宁，阿福，柳梢是来找洛宁的。怎么，哥觉得我又闯祸了，把仙居的仙子带回来？好啊，你把我捆回去向仙居谢罪。我拼了命把妖精打下了，就是为了换得你自由，你觉得我还会把你送去仙居吗？说怎么样，你和阿福君到底怎么回事啊？那你和哥哥又是怎么回事？你是仙，他是妖，仙妖之恋世所不容。可人人都说你和我哥哥的灵力相互克制，难以共存，可你们还不是从生到死，从死到生也一定要在一起吗？也是。
一直觉得我和蒲素素很有缘，现在看来她更喜欢你。为什么？我总觉得跟这树很熟悉，好像之前就在哪儿见过。你是否听说过婆娑树的传说？妖王和泽水仙子的悲惨结局，不光是因为仙妖之间的隔阂，更重要的是，他们的爱情始于欺骗。洛尼，你哥信不过阿福君，但你若是想选择他，不如好好感受一下，他是不是真心待你。若是真心，我替你说服你哥。真心对我倒也算是真心实意吧。洛克，我找到洛宁了，他要多玩几天，我想陪他在妖雀住一阵子。我在仙居忙得很，可能顾不上你们。你们可以多玩两天。洛哥，你个重色轻友的大骗子，居然为了报复我取柳梢伏珠骗我过来，你还有没有点上心的样子？折腾我这么久，有事吗？没事，我走了。等等，你还有什么要说的？说。我其实现在有点担心洛宁。那个御水将军可是为了陪你家洛宁，他哥都敢违逆的主。我看洛宁的性子跟他挺像。是不是你管得太过了？你又不是不知道泽水仙子的那段过往。放肆！阿福，出什么事了？退下。嗯？没事，就是你喜欢那个琉璃盏碎了而已。可是我知道是哪家巧匠所制，一定可以给你找到一个一模一样的。没事，我做的香氛啊，可比这些琉璃盏宝贝多了。这是我新制作的，你帮我试试。来，小心给你哥哥瞧见。我哥瞧见怎么了？我哥还不许我喜欢姑娘家呀。阿福，你出来一下。等我一下。没想到这个蚊香十宗香氛这么快就派上用场了，正好可以去看看。妖君脸色那么差，是不是阿福又做错事了？阿福，你跟洛宁现在怎么样了？
他现在已经是我的人了。你，阿福，隔日我会宣布将妖君之位传给你，然后你去仙居提亲吧。哥哥要是敢不答应，那我就拐走柳梢姐，气死他。你说什么？仙居向来不愿与妖族通婚，但若以彝族妖君身份求娶，假设洛宁自己愿意，这婚事也未必不成。哥，可我不要你的妖君之位。是我想给你。我不要，这是你辛苦换来的，甚至用一只手的代价。我不要。那你还想不想娶洛宁？不想。仙居一直瞧不起我，泽水仙子又是我们济水族万年痛苦的根源，我恨透了他们。而洛宁又是洛哥还有仙居的宝贝，还是泽水仙子的传承人，所以我不报复他报复谁呢？阿福，洛宁仙子待你一片真心，你怎能这样对待他？他投怀送抱，是他蠢，难不成你要我像你一样，连送上门的女人都守不住吗？你，如果你真是这么想，我只能让柳梢现在就将洛宁带回仙居。他不会走的，而且只要我继续对他好，他就会越来越离不开我。你再害怕，你怕他会走。就是想起你以前说过的一些话，柳梢，你说如果爱里有了很多欺骗，那还能叫做爱吗？阿福君他骗你了？没，他要是敢欺骗我的话，我绝不会轻饶他的。救我！救我出去！救我出去！仙翁，哥儿，这么晚了，你还在这里啊？啊，可能是年岁大了。自从你这次下凡之后，我一直放心不下这四季杯啊，所以经常会过来看看你。为什么到这儿来啊？刚刚感觉到四季杯附近有异常波动，有点不放心，所以过来看看。仙居结界牢固，又有你坐镇，应该不会有事。可这四季杯依然不稳，终归放心不下。若说不稳，最大的缘由只怕就是柳梢药灵与你灵力相克一事。仙翁不必挂怀，我自有分寸。那就好。啊，走吧。你从来了妖阙，就心事重重。我与洛哥灵力相克，只要此事一日未解，我始终无法安心。给。这是六星妙华针。
可以封印你的妖灵誓言，让你和洛格灵力不再相克，但此阵法十分凶险，还可能损及心脉，令人丧命当场，你务必要小心啊。竟真的有这种阵法？这是万年前妖王为了留下泽水仙子所自创的一种阵法，对受封印人伤害极大。当年妖王为了留住泽水仙子，竟然拿他的性命做赌注啊。妖王敢封印泽水仙子，是因为他得到了一样宝物，可以护住泽水仙子经脉不致受损。什么呀？半妖之泪。看不见，谁？谁？谁？阿福君，是你救了我，我这是怎么了？我怎么看不见？你不记得了？你被卓秋贤的雷鞭伤了双目，瞎了。怂恿的不过是你的本心而已，可真正害你的，推你下悬崖的，那是柳梢啊。如果不是因为我救了你，你现在早就被仙居处死了。仙居的人万万没想到我把你冰封了心，就躲在他们面前。救我？你是怕我被仙居抓回，告发你吗？行，还不算笨。阿福，原来你一直都在骗我。我喜欢跟聪明人打交道，所以我可以治好你的眼睛。不过你得向我证明，留着你是有用的。怎么证明？洛格和柳梢现在光明正大的在一起了，你恨他们吗？果然这恨是刻骨铭心的，那么你就对我有用。这是我族圣手台老的药，连用十日眼睛当会好转。
我到时候再来找你吧。原来你一直都在利用我，当时说照顾我、在乎我，都是假的吗？或者那也是你计划的一部分？你虽作恶多端，但我不想误了自己的双手。封印被解，他是如何祭出我的噬魂咒，又如何解封了妖王之子，事有蹊跷。这是婆娑术被所爱之人欺瞒背叛，就是这样的感觉吗？这感觉好痛。万年前的泽水仙子是否也和如今的我是一样的心情？若年，若年，你看我找来了全套的琉璃盏、琉璃壶，以后你想要放多少花露都可以。不用了。你不喜欢？对，不喜欢，所以不用了。陆宁，你怎么了？我没什么，只是我已经跟柳少说了，今日要和他一起回仙居。你说什么？不是说要多住几天的吗？但我现在不想了。是不是柳少跟你说了什么？不是，是我自己忽然想明白了。也许仙和妖确实不应该在一起，昔日的妖王和泽水仙子就是我们最好的前车之鉴。既然现在你恢复了自由，
那就好好留在妖雀，做你的御水将军。我也要回仙居，去做我的洛宁小仙子了。以后，我们各行其道，再无交集，岂不更好？想靠近却又看不清，是谁的安排这一场雨，想回避却又遇见你，情不自禁我寸步不离，满天星辰呼唤晨曦，愿你心事变透明，渴望拥抱足够仔细，能否不知倾听，日月之间穿越宿命，打翻回忆换你留住背影，举杯轮回红尘与潮汐，用无悔一生等候回应，为你追逐阴虚之地，痛彻心扉再一次我愿意，沉醉离别何时来临，弦之情不要停，翻回忆换你留住背影，举杯轮回红尘与潮汐，用无悔一生等候回应，为你追逐阴虚之地，痛彻心扉再一次我愿意，先知情不要停。